再来看看。 挺不了那么直，现在可以了哈。现在可以。早知道，哎，每次都打4个单位。改善的方面可以确认的有几个方面，第一个就是腿部的体表温度的增加，这个是原来腿呢就经常很凉，现在呢就是一般都是正常。 还有的时候就会很热，腿摸着就热乎乎的那种感觉。完了脚趾头，这脚趾头这个地方就特别热，都很热，脚这脚掌，很热。以前呢？以前就是经常是冰的，完了好的情况下呢就是，就是那种就是摸着就是有一点凉，不是特冰那种情况，好一些。但是没有出现像现在就是摸着那么热乎，现在就是热乎，摸着挺热乎的。 这是一个方面，另外就是大小便，小便呢就是容量，一次的容量，大了，再一个憋尿时间也比原来长了。原来呢就是好像就是喝了点水吧，就老惦记着，老想撒尿，老想撒尿。现在好像就是说，可能是这个心态放松了呀，还是怎么样，还是这种，就感觉啊好像不用老去操心撒尿了，到想尿的时候就去尿，啊。 就这样，再有大便呢，就原来就很干，很硬，就打过胎塞露也很难拉下来，就是。
还经常这样，现在就是很容易拉，就很软了，变得软了。嗯，这个是大小便的改善，还有另外就是运动上的，就是这个可能是我觉得是这种背部的力量吧，躯干力量可能有上升。做完的第三次走路的时候，练习走路的时候，就整个这背右边右侧，从这肩膀往下就扯着很疼，就走了两回就很疼。完了，我觉得就是这下面牵拉的，原来好像就是很松弛，这个走路呢，它好像这个地方松弛，它也累不到上面肩膀上。现在好像觉得它那个肌肉的这种紧张度啊增加了以后呢，就拉到上面就很累，走路。完了后来我休息两天，我就觉得这个肩膀这个有好转，累的有好转。那我想可能还是因为这个走路啊，这种肌肉的牵拉有关系，累的。完了就是这个腿部迈腿这个运动上的这个改善，原来这个腿走路就老在后头拖着，顶多就是拖到跟那只脚平的位置，现在呢就是它可以抬起来了，能迈到前头去，迈到前头可以超过那个左脚，可以超过左脚。另外呢就是如果哪一步迈大了，它还可以就是提起来往回拉，就这个前后的这种动作呢自如了。原来这种前后是指挥不了这条腿的，其实现在可以把这条腿前后指挥，就是比较自如了。想指挥它大一点它可以大一点，想让它回来一点，哎，它就回来一点，这个就改善的这个运动上这一方面改善，我觉得是一个显著的进步。因为原来从来没有出现过这种动作，就是右腿不可能迈大了以后就得咬着牙拼命的扭着身子拽着轮椅把那个左腿拖过来，要不就是摔倒，就觉得想摔倒。现在呢就是这个大了以后就可以把它再一使劲儿它又回来了，可以把它缩回来，提着它回来了，就这种指挥的这种，而且刚才又走了一下就发现挺自如的，就是能够想让它大它就可以大，想让它回来它就可以回来，就是它能够受我的支配了，现在能控制了，主要是这几个方面的改善吧。那就是这个，就是刚才我讲这个体表温度增加嘛，就是现在有的时候睡觉啊，晚上我躺在床上的时候就感觉这个腿啊，就觉得就是觉得腿热乎，往下走好像感觉腿热乎，就觉得自己能感觉到好像它发热发暖。完了因为不确定嘛，不知道自己的感觉不好是不是热，我就坐起来摸摸，哎，确实是热。哎，有几次了，两三次吧，我就证实这种感受，哎，我觉得是，哎，躺着觉得，哎，觉得好像那腿热了，完了我再起来摸摸，哎，就是热，就是热热乎乎的，而是这种觉得好像它有那种往下走的那种感觉，哎，挺好。这种移植给我带来了诸多方面的改善呢，非常感谢武警总医院，我们以安一华主任为首的这些医生护士给我们做了大量的工作，非常感谢。可能回去经过一段时间的康复训练以后吧，还会有更好的进步。那么希望自己再过半年以后能够重返医院再做第二次移植，完了可能到时候会有更好的技术，为我们这些截瘫患者带来更好的福音。谢谢。